人家不要笑，你要来打，你不准睡。啊，不是，我刚才吸鼻子。我以为你是嗤之以鼻的声音。我不去。结束了吗？对啊，对啊。打在这不是力战的，用不到不去。嚣张。那散弹打他比较好打。我被开红了。带着散弹枪冲出来，没有拿子弹。地上自己捡，带枪不带弹。好险！我走到一半，在切子弹的时候就发现，怎么就通常弹，怎么切都是通常弹。中间呢？丢这边，丢这里，丢，丢他！哦，他这个华丽转身、欸！我靠啊！我没有，哦，在这，在这。哎呦！怎么那么有默契？在吐吐吐吐吐吐啊！吐吐的不……我突然发现一件事情。你又怎么了？日夜交替了，我去看一下上面。那这样我去，我去看瘴气嘛。他这边的没抓啦，所以看一下这边就好了。哇哦！哇哦！哎，又一发！哇哦，屁嘞！没有，没毛鸡哥哎，好好打吧。没毛病，我要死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他没看我，没事没事没事。那他没看你，他没看你。他要看你啊，他要看你啊。看屁呀！这一锤一定很痛。是要跳到什么时候？我回来了。哇！跟着一起卷上去。你在看我起床哦？对。啊！会转的龙卷风。麻痹毒刀，好欸，我要丢你。在哪里啊？麻了，哇，好有用哦！麻痹毒刀一刀哎、我也是前面毒的哎、每次毒我一发就就麻了。哎、我不能再上去了，我要死的，我来补你们了。旁边的龙卷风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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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地质学不能捡麻痹刀两次哦。我也想哎、我刚刚想说干子太烂了吧，换了个碎片刀两次啊。对啊，好了。我有打，
小心前面毒爆弹。尾巴，尾巴。哎呀！哎、欸，又是旁边的风、哦，完了，没事。哎、欸，风压。哎、欸，又是旁边的风。哎、欸，从左右两侧来的风真的很难防、欸，根本不会注意到。完了，我被关厕所了。这是怎么样？我被关厕所了，真的，真的，真的。我滚出来了，我爬出厕所，我爬出厕所，没事了。可以撞。你做事。啊！就那小不补你了哦。没有，你跟我发生一样的事吗？我刚就是这样飞起来的，你在我旁边重播一次。倒带。repeat 左死，左死没用了。我的，哇靠！这风转得很快、欸，大。哦，好那个风在我旁边，好恐怖啊！风会不会吹过来啊？跑了吗？跑了。上面。我的队友，我找不到那个捡钢龙的掉落物啊！好，来，耐力条急速下滑，可以撞啊！我不动了。哎、欸，你看他拉我机车，你说他在手收吗？没有，他的头，我在他脖子后面打他，他会把我捞到前面去。我现在那边打钢龙才爽到，我还缺钢龙的钢脚，一直都缺。我也是。哦，等下晚点来打钢龙好了，晚上场的时候。晚上场的时候，江江会出现吗？应该会吧。哎、欸，不是，有钢龙素材、欸，你会不出现？我以为困衣猎人晚上不打。什么睡衣猎人？他、啊。哦，睡衣猎人哦，困衣猎人。我只要解除找宋家小，好险我闪掉了！你还在捡？我没闪掉！要飞去哪里？好高，好下来了。
还敢用？肚子饿，又可以装。 好位置哎、欸！哦，我在想，哦完了，我是上错地方。哦，哈哈，可以再一次。哦，哎、欸欸，可以不要在里面吗？ 可以出来吗？哎<笑>、欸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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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
哇！他杀一趴，他杀252。他飞到外面去，他飞回来了。他飞回来，然后飞到，他会去楼下睡。他原本，他原本要飞到下面。丢他！丢他！丢他！快拿石头砸死他！哦，是啊，有人拿枪戳他，缠着。刚刚前一个人说用什么丢死他？就逃？石头？乱石？什么乱石？有一个死刑啊！哦，拿尖锐石丢到死，对不对？对。他们，我觉得应该是拿爆裂结晶。每个人都是烧鸟。但是要拿黏着死，很痛哎、欸！中火死应该也不错。森林就升回来了。拿到一个钢脚。好啦，今天下午台就开到这边啦，晚点七点去《魔物猎人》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点个喜欢；想继续看其他系列，帮我点个订阅啦。我是繁星，我们下次见。啊，晚上记得来挂台哦，大家拜拜。记得去吃饭，晚上点见，拜拜。等一下。我再拖个一分钟就满两小时了，因为最近好像后台数据会说好像你开两小时，然后实际算你1小时52分，然后要去看，我等一下看那个后台数据，就两小时整，然后去看后台数据有没有一致，没一致的话我就去回报。好啦，那晚点见咯，拜拜。